观众大家好，我是亚洲经济中国新闻部记者王海娜，下面请和我一起关注一下12月27日亚洲经济的主要新闻。首先是头版头条，韩国社会福利支出比重居经济合作与发展组织下游。据韩国保健社会研究院日前发布的一项报告显示，韩国的社会福利支出占经济规模比重为8.2%，在经合组织30个成员国中仅高于墨西哥，排名倒数第二位，未达成员国平均水平的一半。但是这一比重近20年来保持了年均16.6%的高速增长，是成员国平均水平的3.2倍。下面这条新闻相信对不少喜欢在韩国免税店进行购物的中国顾客来说是个好消息。乐天免税店将从本月28日起在韩国各免税店中率先正式运营中文网上免税店。乐天中文免税店主要以中国游客购买频率较高的化妆品、箱包等5000余种商品为中心，特别设置了商品和品牌一目了然的网页布局。中文网上免税店的最大好处在于，在访问韩国前，游客可于中国当地事先在网上选定商品，然后在韩国旅游结束后离境前在机场取货，避免了因访韩日程紧张而无法购物的缺点。为保证交易安全，乐天免税店还同中国最大电子商务企业阿里巴巴旗下的支付宝达成合作协议，共同打造网上交易系统。乐天免税店今后将在中国当地设立客服热线以及其他售后服务。接下来关注一则财经新闻，韩国釜山银行首家海外分行中国青岛分行开业典礼26日在青岛举行。青岛市市长张新喜、韩国驻青岛总领事王胜炫、釜山商工会议所会长赵胜记等中韩两国相关人士200多人出席了当日的开业典礼。釜山银行将成为首家建立海外分行的韩国地方银行。目前青岛共拥有500多家来自韩国釜山、蔚山和庆尚南道的企业。更多的新闻资讯请关注亚洲经济官方网站以及新浪、腾讯微博，谢谢大家。